这就是那个从贫民窟找回来的皇子，据说是个连养母都能杀的畜生。是言呐！本为东宫太子，却在出生时被本国调报，沦落贫民窟，整整1年，受尽世间之恶之辱。快点！还当你是觊觎一时的皇子呢啊！你这辈子就只配当牲口被人使唤。而我的儿子呢，正顶着你的身份，住着你的宫殿，哈哈哈！不出几日，便被称为太子了。毁了我的人生就毫无悔意。你敢动我，看老爷我！很快，你儿子就来陪你了。今日归来，我要拿回本就属于我的一切。瞧这模样，就是个在底层苟延残喘的贱民，也配与即将荣登太子的二皇子相提并论。放肆！此乃大皇子殿下，容你口出狂言。带路，不想被欺天碾碎，就得站上去顶顶。皇权才是虎神的业绩。灵儿，哎呀，跟朕年轻的时候简直一模一样啊！灵儿，这些年你受委屈了，母后以后一定加倍的疼爱你。贤淑，为何要回来？萧晨，你娘害我沦落贫民窟18年，而你却心安理得享受本该属于我的人生，鸠占鹊巢的闹剧该落幕了。皇兄既已归来，你们便先照料皇兄吧。我这个外人就不在这里碍眼了。小晨，小晨，小晨是宫中唯一的皇子，18年来众星捧月般长大，所以性子单纯又敏感。你别同他计较。要是我非要计较，你说什么？当年不是他娘换走了我，我何至于流落贫民窟18年？单凭这一点，他这个假皇子就不配留在宫中。你还揪着当年的事不放，是他娘的错，你凭什么迁怒于小晨？灵儿，父皇养育了他18年，早已视如己出。而且你皇帝在这世上仅剩下我们这些亲人了，怎舍得让他孤身在外漂泊呀？父皇心疼他，那儿臣的心情你顾及吗？被剥夺这18年的人生，我活得像臭水沟里人人喊打的老鼠，而他却舒舒服服地霸占着我的人生。如今我回来了，你们居然还要让他赖在皇宫，霸占着属于我的一切。灵儿，你想让父皇怎么做？我可以让他继续待在皇宫，但太子之事还请父皇重新定夺。毕竟他这是个血脉不纯的养子，而我才是正统。不行，说好立小晨为太子，突然变卦，他受不了这种委屈。那我就受得了。也是被夺走的18年，我像牲畜一样被人使唤，尝尽了各种屈辱，甚至连口饭我都吃不上，都是奢求。我早已被磨得皮糙肉厚，自然扛得住。灵儿，父皇说你要执意偏袒皇帝，
那我现在就回贫民窟继续受冻挨饿，至少在那里没有虚假的亲情顾虑，也就没有希望。灵儿，父皇允了，储君之位，日后再议。人心知软之处，无非愧疚二字。我会用这把利刃，一点点把失去的都夺回。储君之事，改日定夺。父皇啊！这些年，我亏欠灵儿的太多了。灵儿，你这一路舟车劳顿，先好好休息。灵姨，你给灵儿准备的宫殿是哪座？回父皇，我给他安排的是慎行殿，愿他以后谨言慎行，戒骄戒躁，亦不越位。萧晨所住的宫殿是承前殿。父皇，承前殿，承天意，续乾纲，本是太子居所。我要回承前殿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承前殿是小臣住惯的地方，岂能说换就换？鸠占鹊巢久，是时候该腾殿。皇姐，臣弟去承前殿休息了。灵儿，哎呀，母后，儿从未想过要争什么太子之位，只想留在宫中，陪着您和父皇。可皇兄心里终究容不下我。既然这样，我这就走，绝不让您和父皇为难。小臣，你和灵儿都是母后的心头肉啊！这一家人少了谁都不行啊！母后，要走就把东西清干净，以后这里归我住。灵儿，你在说什么？谁也不能赶小臣走。皇姐，东宫历代都是太子居所，只有正式皇室才能拥有。正主既已归位，不该物归原主。母后，小臣，母后会为你做主。灵儿，你皇姐已为你备好了宫殿，你何不安心住下便是？为何要与小臣争执呢？再说了，小臣在承前殿久居早已成习惯。听见了没？赶紧走！父皇，儿臣乃是皇室血统，可如今却让我偏居侧殿，还让我谨言慎行，让那个血脉不纯的人占据主东宫，这符合规矩吗？小臣虽非母后亲生，但10几年的情分早已成为家人，你就不顾及他的心情？我也是你的亲人，那为什么你们不顾及我的心情？皇姐，母后，皇兄既容不下我走便是，别因我伤了和气。小臣不用走，这里是你的地方，谁也抢不走。灵儿，突然让小臣搬走，他一时难以接受。父王，以前我在贫民窟没有选择，只能被关在暗无天日的地窖里，靠着剩菜活命。可现在我回宫了，总算有了选择的机会。我只是想选择一次自己喜欢的东西，难道也不行吗？你以前再惨，也不能委屈了小臣。况且，父皇也没立你为太子，即便小臣要搬走，也轮不到你来住。住口！灵儿，父皇知道这些年你吃了不少的苦呀。哎呀，不就是一个承前殿吗？父皇特许你住进去。母后，小臣，母后知道你心里难过，不过换间宫殿也好，清静些啊。这样，来，
这枚玉佩你拿着。这是先帝亲传的玉佩，玉料100年难遇，带着皇室气运。不行，此物太尊贵了，孩儿实在不能接受，还是赠与皇兄更为合适。小陈，你就是太善良了。你放心，这灵儿刚回宫，她哪配得了这么贵重的饰品呀？来，你收着。这不大好吧？谢谢母后赏赐，儿子第一次收到母后的礼物，儿子一定会好好保藏。灵儿，灵儿，拿着，别说是一块玉佩了，以后你想要什么，尽管向父皇开口。父皇要把这18年来亏欠你的都补给你。谢父皇。小陈，小陈，小陈，非要抢走小陈的一切才甘心吗？灵儿，父皇，我是不是不配得到这枚玉佩？可是我也是母后的孩子，我也想要得到母后的礼物。哎呀，灵儿，你没有错。母后和皇姐好像都更偏爱小陈，他们好像从来不会顾及到我的感受。父皇，还委屈。灵儿，只要父皇还在龙椅上一日，就一定不会让你受任何的委屈。明日起，去练武场练功。我大荒以武立国呀，无论你是皇子，还是以后做太子，武艺需服众，方能担起重任。既然他们弃我入壁垒，我又何必要为起你们凑上去？反正最重要的是宫调皇帝，只要得到他的认可，皇权不是囊中之物。殿下，你不仅是陛下和娘娘最宠爱的皇子，甚至连武艺都比当年陛下强出不少。看来这太子之位非你莫属啊！快，等本宫除了某条挡路的狗，开门。皇兄啊，我不知道你今日要来这武场啊，这门上了锁，我也打不开啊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你委屈一下，从那旁边的狗洞钻进来，那洞虽小，倒也够你过了。这人是？那位是本宫的皇兄，是父皇刚从贫民窟里找回来的。据说小时候日子过得苦得很，不光顿顿只能吃剩饭，还得被人逼着干苦力呢。贫民窟如此卑贱出身，也配称皇子？是啊，皇子就应该像陈殿下这样，举手投足都是皇家气派。反观这家伙，哎呀！先做个自我介绍，我本是嫡长子，理应继承太子之位，但是当年稳婆心怀歹念，为了他儿子的前程，将我调回。哦对，本宫的这位好皇帝，便是他的儿子。什么？稳婆？陈殿下的生母竟然如此贱籍！这么说，陈殿下根本不是皇家血脉，而是稳婆的孩子，而那位才是真龙血脉。父皇特意嘱咐过，本宫需在武艺上多下苦功，方能日后胜任太子之位。可如今
连正门都进不了。父皇若是怪罪下来，太子，是殿下，我去调洪叔洞。殿下，今天这门开不了，你只能从这狗洞钻过来。原来就是个软骨头，也是，本来就是个在底层苟延残喘的废物，还有胆子敢跟我斗，哼！我的脸，你疯了！不是皇帝让本宫自己想办法。林殿下此举未免太过蛮横无理。末将年栋梁参见殿下。起来吧。皇兄还真是好身手，连这练武场的墙都经不住你一脚。正好年将军来了，便劳烦将军亲自出手，帮本宫的好皇兄提升武艺。其余人，通通离开。是。禁军教头年栋梁，连他也成了萧晨的心腹，怪不得这个冒牌货敢有恃无恐。计划提前，借着练武的由头除了他。这会不会太过明显？父皇今日国事缠身，绝不会过来。是。我大荒以武立国，殿下是嫡长子，更应精研武艺。不如就让老臣陪殿下切磋一番。年将军武艺高强，若是伤到了本宫，你知道后果。殿下大可放心，老臣自有分寸。本宫给过你机会，可惜你站错了队。就这么点能耐，皇帝，你这是养了一条不会咬人的废狗啊！放肆！才放肆！一个冒牌货，一个看门狗，怎么能让皇宫是你随便撒野的地方吗？说一句！怎么，被戳到痛处是会摔东西，还是说这位子坐起来，真把自己当成真皇子了？给我杀了！父皇，今日儿臣手撕习武，所以想请您来指点一二。可是今日国事繁重，好，父皇一定按时赴约，不过恐怕要申时才能到。只要父皇肯来，儿臣等多久都愿意。等父母赶到，他就会彻底看清你这虚言碎语。禀陛下，辕车已备好。母后，听闻小臣和灵儿正在武场练武，这可真好啊！灵儿总算是知道小臣性子不坏，咱们一家人呀，就应该和和气气的。旗下，前往武场。这是什么意思？皇兄初来乍到，做弟弟的总得教教你规矩。
别对太子之位有着不该有的念头。要干就是现在！你不是挺狂的吗？怎么，现在只会像一条狗一样趴在这喘气了？你敢动我，父皇绝对不会放过你们的！哎呀！我只要编个尸首无伤的理由，父皇顶多关我几日禁闭，因为我有母后撑腰，有皇姐宠着。而你呢？一个贫民窟里爬出来的野种，从头到尾都是孤身一人，谁会护着你？我知道了，你是怕我多了父皇母后对你的宠爱。忍这18年，我没有见过天娘意，我也渴望亲情，可这也不是你杀我的理由。没想到啊，那点廉价的亲情竟被你当成宝贝一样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一直都在利用他们对我的宠爱，而你却还在守着那虚无缥缈的亲情，这就是你输的理由。回宫那天你就该明白，太子之位本就是我的，一个民间出来的野种，也配争宠夺爱，还想哄骗父皇立你为主，你就敢懒在贫民窟里喂狗！住手！父皇怎么会出现在？是你！以身入局让你失宠，这只是第一步。住手！你和你那蛇蝎母亲欠我的18年，我一笔一笔，血带针，全都还。这怎么回事？父皇，儿臣，皇帝自然说不出口，因为他方才想要杀了儿臣。我没有。皇兄，你怎么能血口喷人呢？小林，休要污蔑小臣。他性子最是单纯善良，连只兔子都不忍伤害，又怎会弑兄？单纯善良，我要进武场，他命人反锁了正门，让我从旁边的狗洞进入，因为他说那里才是我这个下等人该走的道。我想请问，难道我生于民间就该注定天生低人一等，就该身受如此奇耻大辱？而后我入我不成，必让这些人来羞辱于我，见我反抗，别使用真刀真枪去置于我死地。这就是你口中的单纯善良。你胡说！他怎么可能这样做？我胡说？莫非得到了他的默许？这些人敢对一个皇子下此死手吗？小臣，你皇兄所言是否属实？我从未这样过，我没让他钻过狗洞，更从未想过要杀他呀。那你为何持剑向你皇兄？不是儿臣要杀皇兄，是年将军，他下手没轻没重的，剑差点刺进了皇兄的心口。儿臣情急之中冲过去想要夺剑，慌乱中剑指错了方向，这才误伤了皇兄。儿臣真的是想救皇兄啊！殿下，你怎么能？年将军，你贪慕军饷的账还在我手里，
你认了，我必全力保你；你不认，咱们鱼死网破。陛下息怒，小臣一向胆小，怎敢对灵儿动杀心呢？年将军，还不赶紧向陛下解释清楚！陛下，都是老臣切磋时没有掌握分寸，误伤了林殿下。此事与陈殿下无关，都是老臣的错。你，朕一直信你沉稳有度，可你居然伤害了朕的爱子，真是令朕太失望了。杖责50，罚俸3年。老臣遵旨。灵儿，父皇这般处置，你可满意？父皇，严将军险些刺死儿臣，以下犯上，莫无国法，怎可如此轻饶？请父皇替儿臣做主，将其押入诏狱。父皇不能由着他的性子，年将军是守过大荒疆土的功臣，你怎能因为这点误会就要押他入诏狱？是啊，陛下，年将军战功赫赫，如要严惩，他会乱了军心呐。原来，在母后和皇姐眼里，我这个亲儿子的命还不及一个他以下犯上的将军重要。也是，我不过是来自贫民窟的皇子吧，就算死在了无常，也没有人在乎。灵儿，你千万别这么说，你与小臣都是母后的心头肉啊！够了，别再演这假惺惺的戏码。我就问一句，若是今天皇帝被杀，你们还会让凶手逍遥法外吗？灵儿，就依你所言，年栋梁自行去诏狱领罚。陛下，老臣这老胳膊老腿，经不起诏狱大刑啊！你伤了朕的爱子，朕留你性命已经是念及旧情，自行领罚，莫要失了最后的体面。是，老臣遵命。皇兄，年将军已经伏法了，你气可消了。你可以让年将军当替罪羊，但你就没有错。你是我的皇帝，你居然冷眼旁观，纵容他们欺辱于我。若不至死，我岂会沦落这般？我说，父皇，父皇，儿臣怕呀，他一回头就抢了我的东宫，我怕他连父皇、母后和皇姐一并都抢走了。毕竟皇兄他才是正统血脉，而我只是个养子，所以我才想让他吃点苦头。儿臣只是怕被皇兄欺负，怕被赶走了，就再也见不到你们了。母后怎么可能不要你呀？没错，有我在，谁也休想赶你走。灵儿，小臣他只是害怕你欺负他，为了自保，你原谅他这一次，先去看太医，好不好啊？原谅他？父皇，方才皇帝纵容外人欺负儿臣，难道就不应该受到处罚吗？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事已兆显，我要让他感受我刚才所受的苦楚。不要，母后，别怕，小臣，灵儿，万万不可呀！小臣他自小到大没有受过半点苦楚，这种杖刑他怎么受得了啊？灵儿，小林怎能如此恶毒？就因为自己受了点伤，也非要小臣和你一样。父皇，若是让宫中看到小臣受刑，把他作为皇子的尊严放在哪儿？小臣自尊心强，根本就接受不了啊！父皇，他灵儿，
看来父皇还是不忍心啊，那儿臣就不让父皇难做了。儿臣从小到大已经被欺负惯了，也没有人会在乎。灵儿，父皇就依你所言，小臣虽然不能证明你皇兄受伤是你主使，但你皇兄负伤毕竟是你导致的，罪责难逃，杖罚30大板。父王，我跪下领罚。请吧，臣殿下。谢父皇为儿臣做主，儿臣就知道，全天下只有父皇对儿臣好。灵儿，是父皇未能护你周全。灵儿，现在可否去安心看伤了？你若再有闪失，父皇于心不安呐。是，儿臣都听父皇的。严将军对大荒效力多年，萧晨更是他们的掌中宝，父皇自然不会真要他们的性。不过经此一番目的于他，既杀鸡儆猴，震慑萧晨党羽，又让朝野上下都看清楚，究竟谁才能死，稳定这储君之位。殿下身体并无大碍，只需定时换药，切记勿使殿下伤口沾水呀。是，奴婢记下了，谢太爷。都给我出去！萧凌，先不说你惩治战功赫赫的年将军，可小臣只是怕你伤害他才这样，你怎么能这么恶毒？我恶毒？皇姐，我才是你异母同胞的亲弟弟，我险些丧命，你不关心我的伤势，反倒质问我为什么要惩处凶手。有你这个废物弟弟才是耻辱！你回宫的这些日子，没为大荒做过一件实事，你凭什么和战功赫赫的年将军相比？更何况是小臣。原来在皇姐眼中，我的性命还不及一个外人重要。那么我想请问一句，若今日是萧晨被欺，你又会如何？你少装可怜！萧凌，你分明就是嫉妒小臣，才故意借年将军去找茬。小臣那么单纯，你就不能让着他点儿？我没把他赶出宫去，是对他最大的容忍。翠翠，死不萧凌，你非要欺负他不可是吗？为什么？其实我说再多又有什么用？反正你只会一味偏袒一个装模作样的假弟弟，不是？公主殿下，我家殿下需要静养，请回吧。萧晨经营多年，根基已深，不仅将公主哄得团团转，更在军中培植党羽，连年将军这样的老臣都敢为他站队，要争太子之位，单打独斗终究是不行。翠翠，飞将，去见父皇，本王要替年将军求情。可您不是刚让陛下罚他，怎么又要放他？罚是例会，放是实然。经此一事，年将军必以看清萧晨凉薄寡恩的罪。我此时施以人手，他若是个聪明人，就该明白谁才值得他效忠。这枚征楚路上的重要棋子，我必须要攥在手里。年将军，你可以出去了。出去？可陛下不是判了我？据说是大皇子在陛下面前替您求了情。殿下，您此前与年将军在武场结过怨，虽在陛下面前替他求了情，但依他此前对您的态度，恐怕并非会来谢恩。他会。老臣叩谢殿下救命之恩。我和年将军有些事要聊，你先退下。是。若不是殿下在陛下面前替老臣求情，老臣这条命怕是要烂在诏狱里了。将军是我大荒的将才，
本宫不想因为你站错了队、跟错了人而毁了一辈子。但是，你先前帮助萧晨对付你，这笔账我血没忘。是老臣糊涂啊！萧晨那个小儿背锅之前说要保我，事后却连面都不露。反观殿下您，既懂得赏罚，又有容人之良。从今往后，老臣这条命就是殿下您的。跟着萧晨只会被当替罪羊，而跟着这位才有活路，才有从容之道。将军起来吧，往后多多为大荒效力，本宫也不会亏待。大荒国事日益繁重，儿臣也想多学一些，替父皇分担，所以恳请父皇让儿臣参加朝会，旁听政务讨论。可是你刚回宫，恐怕不太合规矩啊。还要知道，这刚回宫的皇子不该提隋朝听政的要求。可我见皇帝又经常与父皇一块上朝，在旁学习，这儿臣心中也难免有些羡慕。况且，同为皇子，儿臣也想早点学好本事，不让父皇失望。唉，也是。你虽刚回宫，但你毕竟是皇子，理应学习国事，日后才能为朕分担啊。对了，明日就跟朕一块儿去。儿臣谢过父皇，儿臣一定努力学习，争取早日为父皇排忧解难。对了，等你身子好些了，去见见你母后和小臣，让小臣啊好好给你道个歉。一家人别总是僵着。都听父皇的。朝廷上只要你亮出实力，让朝臣都认清楚谁才值得追随，他们自会主动站队。接下来该搭建自己的势力。小晨，不哭了啊！母后怎么舍得让你走啊？不哭了。小晨，你可知错？父皇，儿臣真的知道错了，是儿臣糊涂，不该让皇兄受委屈，求父皇别赶儿臣走啊！错了，不是哭就行的。你皇兄伤的是身子，更伤的是心，给你皇兄道歉。哼，陛下。皇兄，对不起，是我一时糊涂才让你受了苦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下次再也不敢了。皇兄，你大人有大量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。既然父皇都已经发话了，我自然也就不追究。希望你以后在慎刑殿里谨守规矩，戒骄戒躁，好好待人。若有下次，我这个做兄长的不见永东宫的规矩，教你认认自己的位置。不仅欺负你爹，还敢教训我，姓李，等我找到机会，定要你碎尸万段。萧林，小臣已如此低声下气向你赔罪，你又何必一直不依不饶？我并未瞧见皇帝有任何悔过之声，倒像是在心底记着今日之辱，盘算着日后如何寻我错处，是吗？皇帝，绝无此事啊！臣弟此番确实真心悔悟，日后定当谨言慎行，恪守本分。但愿如此，咱俩就好好相处。毕竟父皇也因为国事太过操劳，也很累。说起国事，明日早朝，灵儿也要参加。陛下，灵儿不比小臣聪慧过人，而且这刚从民间回来，也没接触过政务，这样贸然去参加，会不会不太好啊？就是，萧林不过就是从贫民窟爬出来的文盲，估计连字都认不全，又怎会懂得朝政？把他带去金銮殿，无非就是让群臣笑话，有损皇家颜面。可是，儿臣倒是觉得母后和皇姐多虑了。
皇兄在民间待了多年，对民生方面那肯定是颇有见解，说不定能给朝堂提些新鲜主意呢。有道理。那明日你们2人都随朕去，灵儿可以向你皇帝好好学习学习。看看，这就是差距。小臣大度不计较，你刚刚咄咄逼人，还不快谢谢小臣？皇姐说的对，皇帝久居宫中，耳濡目染，见识韬略，想必远远胜于我。明日早朝，还希望你多多让我学习一番。你这废物不去参加早朝，怎么用你的愚蠢通透治国之策？等到时候你在群臣面前出尽洋相，父皇自然会担心谁才能担主君之责。江州大旱，赤地千里，数10万流民涌向周边州郡，诸卿有何良策呀？是啊，这办法还真不小啊！小臣，灵儿，你2人既已听政，便说说看吧。父皇，儿臣以为当务之急，乃严防死守，于各要道关卡设帐，严禁流民涌入京畿，以防其聚众作乱，冲击治安。而后命江州开仓放粮，稳定民心。同时，儿臣愿率慎刑宫中所有人，每日减1餐，省下用度，以赈灾民，是皇家与民同苦之心。臣殿下仁德，此计稳妥，既能维稳，又彰显皇家恩泽，实乃当下最佳良策。二皇子果然有治国之才呀！哎，是啊，我承认你武艺不错，但归根究底就是个头脑简单、四肢发达的蠢物。看你怎么用。既如此，便按小臣的法子。不行。灵儿，你有何看法？父皇，皇帝此举乃是抱薪救火。是抱薪救火？看来大皇子真的是不懂治国之术。二皇子的法子是天衣无缝。是啊，可不是嘛！听说这位大皇子刚从贫民窟回来，估计连字都认不全。如今他要指点江山了。这治国要是跟讨饭一样简单，那我等岂不是白读了几10年圣贤书了？并不是书读的越多，就越了解民间疾苦。国事从不是纸上的道理，而是脚下的土地，是民间实实在在的苦楚。灵儿，那依你看，派兵南侵，看似维稳，实则是将数十万绝望饥民困于一晌。一旦生变，这顷刻间便是燎原之火，届时需要更多的军队去镇压，此仗更巨。此乃其一。也是有理啊。其二，江州若有足粮，那何来流民一说？儿臣曾在民间听闻，江州官仓账目充盈，实则实仓就空。此时开仓，非但放不出粮食，还打草了惊蛇，让贪腐之辈提前销毁证据。其三，宫中省下的些许用度，于数十万灾民而言，无疑是杯水车薪，仅能博得一时美名，于时势。皇兄啊，你所说这些，朝堂上下并非不知，可你只提现象，却不给出解决方案，又有什么用呢？难不成要让灾民一直等着吗？又想哄骗父皇，我就不信你有比我更好的解决方案。不错，这些问题谁不知道？关键是要解决问题，光说不练又有何用啊？是啊，父皇，这是儿臣眼下能想出安抚流民的最优解。看来皇兄更加聪明，有比这更好的解决之策。灵儿，既然你指出了这些问题，想必心中已有筹谋，尽管说出。当然，儿臣有2策。哦，说来听听。上策，以工代赈，立即招募精壮流民，由朝廷派遣工匠指导，兴修水利，开挖深井，整理官道，每日以粮食汇工钱结算。如此，流民得以从容，
这朝廷有了功臣，更可为未来的防灾打下基础。下次全民征调，请户部立刻核算周边丰裕州府的粮储，由朝廷出资，以略高于市场的价格去收购粮食，而非强行征调。如此，这商贾有利可图，必踊跃运营，粮源自然充足，亦不伤及各地民生。确实，以工代赈，将灾民化为劳动力，不仅解决了安置难题，还让百姓活了。这全国调配也兼顾粮源与民生，思虑周全。是啊，大皇子的两策极好，既解眼前困，又顾长远，实在是老成谋国之见。好一个以工代赈，好一个全国调配。灵儿，真没想到你于民政竟然有如此独到的见识。小陈啊，以后要向你皇兄多多学习啊！切记多关注民生，不要局限于表面工作。是。可恶，竟然让你这个土鳖出尽了风头！看来你为了这次早朝做足了准备呀！陛下，微臣有要事启奏。江州粮荒迟迟不得缓解，并非只因天灾，更是因为当地的贪官在从中作祟，把人吃的粮草换成了富糠。什么？富糠？那是牲畜吃的畜牧，他们竟敢拿来糊弄灾民，这哪里是贪腐，简直就是草菅人命！可耻至极！他们竟敢如此荒唐，丧尽天良，置百姓尊严于何处啊！太可恶了！父皇，此事若不处置，恐怕寒了天下百姓的心。儿臣恳请立即派遣钦差御史，携尚方宝剑，奔赴江州，彻查所有涉案官员。一旦查实，立斩不赦。唯有如此，方能以儆效尤，慰藉民心。不错，此等诛虫不杀，不足以平民愤。处以其刑，收拾天下。严惩贪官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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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就是我在宫中10几年耳濡目染的本事，懂朝堂规则，知如何借势利益，是你这种底层百姓家出身的下等人永远学不到的。你拿什么跟我比？好，传朕旨意，即刻派江州御史前往江州。贪官，抓！灵儿，你方才说什么？难道你要纵容此等行径？你好大的胆子！你竟敢为虎作伥，包庇贪官！贪官换粮食死罪，他居然说不爽！这事传出去，百姓还不得骂朝廷纵容贪腐？真不知大皇子怎么想的，法度岂容儿戏？此举实在是有违常理，只会引来民愤。哼，不错，毕竟大皇子从贫民窟回来的，身上的劣根哪那么容易改掉？估计三观都不正常了。灵儿，你必须给朕一个合理的解释，否则你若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别说这满朝的文武不答应，就连朕也不能纵容你胡说。儿臣之所以这么说，是因为这1斤的粮食换成了3斤的福康，那就等于本来可以养活1个人，那现在可以养活3个人。在性命面前受点委屈，算得了什么？福康是给牲口吃的，不是给人吃的，你怎么能连百姓的尊严都不顾了？灾民还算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大皇子怎能说出这般毫无人性的话？我这不信了，大皇竟有这样视百姓如草芥的皇子！皇家风范讲究爱民如子，大皇子道，连百姓都不当回事，这哪配做皇子？皇兄，灾民也是我大荒的子民，怎容你如此轻贱？父皇，百姓是我大荒根基，也是您的子民。正因如此，更应严惩贪官，还他们米粮，还他们尊严。不错，臣陛下说的对，
严惩贪官，还百姓尊严；严惩贪官，还百姓尊严；严惩贪官，还百姓尊严。你这个废物，只会说些没人懂的混话。我是一系，你根本就动不过。你们说我毫无人性，说我轻贱百姓，那我想问在场的各位大人，有谁亲自踏足过灾区？是你们这些安居京城、只会高谈论国，在奏折上纸上谈兵的大臣。我恨你！从小久居宫中，锦衣玉食，连饿肚子都不知道是什么的皇子。倘若你真的去过灾区，那你就会知道，朝廷不管拨下有多少，救灾的粮食永远都不够。如果不设法变动一下，那你看到的江州的灾民，将会看到是一群白骨。那便再向朝廷请拨粮食，父皇绝不会坐视不理。这些年战事不断，你真的以为国库有你想象中那么富裕吗？可朝廷明明拨了赈灾粮款，臣查了江州的账，这些银子根本就没有花在百姓身上，全部都欠了一个叫赵老板的手里。你怎能为这种人说话？就是。这些人根本不知道眼下灾情如何，却非要拿贪官开刀，会有犯多严重的后果。怎么，皇兄知道自己不战，不说了？虽说进了他的口袋，但那也是他的本事。朝廷拨下了银子，他生出了更多，靠那些贪污的钱买了更多的福康，救了更多的灾民，让灾民能多活几日。若没有他，那现在江州的白骨只会更多。笑话！你怎能睁着眼睛说瞎话？还把贪污说成是救民？没错，这两者不能混淆。贪污难道还有理了不成？就是不对呀！救民先救官，这官都活不了，还救什么民啊？荒唐！这是事实。千千万万的灾民，谁给他们发赈灾粮款？是你发还是我发？还不是得靠那些大大小小的官员喂饱他们，他们怎么能为国家效命？旷古之谬论，贪污受贿，竟还能被你说出道理？你眼里还有没有朝廷律法？请父皇明鉴。父皇，儿臣以为应先放过姓赵的那个贪官，因为眼下这才是万全之策。毕竟他能稳住灾情。不对呀，灵儿，你为何认识那位赵姓贪官？是他怎么？这是啊，因为我就是在江州长大，在那个最脏最乱，连吃一顿饱饭都是奢望的贫民窟里长大。官字怎么写？上下两个口，要先喂饱上面的那个口，才能喂饱下面的那个口。告诉我，我在底层见了多少血淋淋的事实，不是你这种从小锦衣玉食的皇子能懂。处理民生疾苦，你以为抓几个贪官就了事了？哎，可是这还是纵容贪污的风气啊！你这是无畏无敬，无法无天。从古至今，有多少清官，多少贪官？哎呀，言之有理啊！此事不可妄举啊！这清官如凤毛麟角，贪官如黄河之沙。没错，儿臣以为人并非圣贤，都有贪嗔倨傲，这就是人性。我想，在场大大小小的官员，心里都藏着不少事儿。但儿臣绝非纵容，只要他们守住最根本的立场，不背叛国家，不伤害百姓，不动摇大荒根本的大义，这些小事都可以理解。毕竟，这为官之道不是揪着大大小小的事不放，而是看谁能为国家卖命，为百姓做实事。但是灵儿，难道那些贪官就不该抓吗？若是不抓，以后朝廷的律法谁还会放在眼里？当然要抓，只是不在这个危机的时候抓。
眼下数万灾民等着救命，只是此刻将那些沾染贪污的官员全部抓起来，谁来清点粮草？谁来调动军马？谁来把那些福康交在灾民的手里？父王，江州蛇鼠一窝，如果一抓了之，只怕能为大荒办事的寥寥无几。可总不能一直纵容啊！没错，绝不能纵容，这是在包庇贪官啊！绝不能纵容，绝不能纵容贪官，绝不能纵容贪官，绝不能纵容贪官！不是纵容，是分时候。等这波灾情过，流民安顿好，水利修起来，到时候再查账，该抄家的抄家，该流放的流放，一个都不放过。现在，先让这些贪官当一回办事官。可是我们需要救活人，那就得用能办事的人，哪怕是他们有私心，应先救下活人之后，再来清理之。灵儿，那要等到什么时候？等第一批以工代赈的流民开始修水渠，等粮船到达江州码头，让一些灾民都能得到一些稳定的口粮。等危机时刻过去，再让御史去查，而且要狠狠地查，让一些贪污受贿的官员一个也逃不掉。好，说得好，反贪本就是种历史性难题，权力垄断滋生的腐败，人性弱点催生的贪婪，制度漏洞留下的空子，这些都是急不得的，慢慢理清，一个个肃清。但眼下灾情如火，百姓命悬一线，先保活人，再谈吏治，才是最要紧的。是啊，陛下说的。陛下所言极是，林殿下亦是深谋远虑。抓贪官固然重要，但若是因为抓贪官而误了赈灾，灾民没了活路，那才是本末倒置啊！林殿下分得清轻重，实在英明。林殿下英明，林殿下英明。灵儿，先前是父皇错怪你了，没想到你竟考虑得如此深远，甚至比朕考虑的还要深远。小臣今日不是你皇兄向你学习，反倒是你应该向你皇兄多多学习，学习他如何把百姓放在第一位。是，父皇，儿臣只看得见成贪的表象，却不及皇兄这般能看透救民的本质，确实该向皇兄好好学习。你知道你输在哪里？你连饿肚子的滋味都没体会，而我踩着无数恶品才能活到这里。周琦，还有本要奏。既无本奏，那今日报！北疆狼国陈兵10万余边境，向我们索要皇兄办法，布帛5万匹，粮食30万担，还有北京的2座城池，方肯退兵，否则什么？否则就踏平我大荒边境，直逼京城。岂有此理！竟趁我大荒虚弱之际趁火打劫，真当我大荒好欺吗？太过分了！真是祸不单行啊！内忧未平，外患又至，这可如何是好？国库空虚，灾情如火，若此时向狼国开战，后果不堪设想啊！主席，狼国欺人太甚，是战是和？父皇，绝不可妥协。狼国贪得无厌，若此次答应，必将认为我大荒软弱可欺，日后将得寸进尺。我大荒虽逢天灾，但国家尊严不可失，应立即调集边军，予以还击，让其知我大荒赫赫天威。陛下，二皇子所言极是，我边军而狼，岂惧那小小狼国？臣愿誓死报国。小小狼国欺人太甚，臣也愿死战报国。臣也愿死战报国。
你这条在底层长大的野狗，是对民生有一定的了解，但论军事武将，你并不如林。灵儿，此事你如何看待？皇帝之策，表面是保住了国家的平安，实则是将国家推入了万劫不复之深渊，绝不可战。边界还不战？不战？难不成要割地赔款，屈辱求和？岂能不战？难道眼睁睁看着小小狼国践踏我山河，辱我大荒国威吗？哼！末将原以为大皇子是位有胆识的主，没想到也竟是个畏战如虎的懦夫，真是令我大皇蒙羞。哼！终究是安逸的日子过惯了，怕是大皇子为了保全自身富贵，全然不顾皇家的颜面了吧？真是让我无言以对，真靠不住。诸位将军忠勇可嘉，那我想请，若是开战，军粮从何调？是从那恶福遍野的江州调，还是从这需要购买粮草赈灾的国库里支？再者，狼国体系来去如风，若其避开政，迂回骚扰我漫长边境，使我军疲惫受命，那又当如何？是啊，狼国都已经陈兵边境，把刀架在我们脖子上了。依你之见，难不成要眼睁睁看着狼国欺辱上门，而我们却只能忍气吞声，任其所许？还有无半点血性？血性不是逞一时之能，而是要为天下的千万将士和百姓的身家负责。此刻开战，正中狼国下怀，他们巴不得我们内忧外患一举爆发。届时，前方战事吃紧，后方流民失控，大荒才是真的危矣。灵儿，依你所见，该当如何？难道就要答应他们的勒索？自然不是无条件答应。狼国此举本质是趁火打劫，绝非全面开战之意。儿臣之举在于拖和下。拖和下。第一，拖派本朝善变之臣去谈判，要跟他们陈明，大荒虽遭灾，但根基未损，绝非不能开战。也可取少量布帛茶叶示好，但核心要求绝不松口。谈判故意拖慢，为咱们稳定内部灾情拖延时间。哦，那第二呢？第二是下，命令北境守将装出增兵的样子，多插旌旗，夜间增灶，白日扬灰，造大军压境的假象，并放出消息说咱们已经得到盟国耶律的支持，要夹击狼国，使其心生忌惮，不敢造次。妙啊！大皇子此策虽未言战，但处处蕴含攻势，化被动为主动。好一个拖和下！灵儿，你不仅通民生疾苦，深谙兵法谋略、虚实之道，此两策不仅保全了国家体面，更避免了正面的冲突，更为我朝消除内患赢得了宝贵的时间，此乃上上之策呀！哎呀，对呀，看来大皇子比二皇子更加高瞻远瞩啊！陛下圣明，林殿下一深谋远虑，臣等佩服，臣等佩服。即刻拟旨，就按大皇子之策办。着宰相与兵部尚书立刻遴选使者，制定详略。北境军务就依大皇子之策办。林殿下英明。外交博弈从来不是简单的战与和，而是国力谋略的综合角度。匹夫之勇，只会无果。殿下，殿下请留步。殿下，您刚才对国事之见解，真是高屋建瓴，令下官醍醐灌顶呢。往后朝堂之上，还望殿下多多指点下官才是。是啊，是啊，眼界独到。是啊，眼界独到。殿下，这是下官托人从江南寻的新茶，您若不嫌弃，便留着尝尝，尝尝鲜。诸位见笑了，方才所言不过是尽了皇子的本分，谈不上指点。若诸位真想为大荒办事，但便日后在朝堂之上多提一些利民之策，这便是对本宫和父皇最好的支持。是。殿下，方才是下官
有眼无珠啊！竟然荒唐的认为殿下来自民间，不懂国事，是下官糊涂啊！还望殿下大人有大量，不要与下官这等鼠目寸光的人一般见识。本宫不会记恨说错话的人，但容不下做错事的人。诸位，将心思好好放在为国家效力之上吧。殿下宽宏大量，那下官先行告退。下官告退。走。殿下，殿下，今日在殿上的表现，陛下可高兴坏了。方才回御书房的时候，还跟老奴说呢，说您是最能替他分忧的皇子了。经过这几轮的交锋，我在朝堂的声望已远超小人，连父皇的信任都偏向了太子之位，只剩一步之遥了。本宫只不过是为大荒做些实事罢了。殿下的人心，老奴都看在眼里，只是方才陈殿下走的时候，脸色可不太好看呐。您还是要多多留意呀。他脸色好不好，跟本宫有什么关系？起初，本宫想着他安分守己，退出东宫，不再争宠，本宫就不再计较他抢走我的人生。可他偏不知好歹，那就别怪本宫不留情面。萧林！凭什么那个剑主能得到父皇的信任，能得到百官的拥护？之前那些官员还都围着我转呢，现在可倒好，一个个的都去拍他的马屁了，凭什么？殿下息怒，您还有皇后娘娘和公主殿下撑腰，还有很大胜算呢。胜算？我现在哪里还有什么胜算？现在父皇的眼中全都只有他萧林。不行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再这样下去，我的太子之位就保不住了。我绝对不能输！去安排一场和年将军的会面。今日灵儿在殿上的表现，朕十分满意啊！虽是首次以皇子的身份谈论国事，却尽显谋略，难能可贵呀！父皇，您可真是太抬举他了。他不过就是个从贫民窟里出来的家伙，能有什么真本事？我看他不过就是凑巧蒙对罢了。论谋略，谁能与小臣相比？是啊，灵儿刚回宫不久，宫廷礼仪都还没有学熟，更别提国事了。小臣循规蹈矩，而灵儿无论是民生社稷，还是外交方面，都颇有建树。你们呢，总是带着灵儿出身的偏见看她，是该改改了。是。哦，对了，下月初10的秋猎，你们都随朕一起去。这次邀请了辽国国主耶律伯，到时候你们切记一定要谨言慎行，切莫丢了我大荒国的颜面。父皇，您说的可是那个雄踞北方的辽国国主耶律伯？他会亲自来参加我们荒国的秋猎？不错，听闻耶律伯年近半百，只有一名独女，视若掌上明珠。这次愿意来呢，估摸着是想为自己的爱女挑选一位合适的女婿。灵儿，小陈，你们一定要好好表现。若是能定下这门婚事的话，那我大荒和辽国就能成为姻亲，届时边境将再无战事，国力也能更上一层。
小陈，母后可是等着抱乖孙呢，你要好好表现，别错过了这个机会啊！是，母后。辽国兵强马壮，若是能与之姻亲，必助我大荒国事。不过萧凌就不必去了吧？沈公主也瞧不上他这种货色。皇姐，你就这么厌恶弟弟吗？本来就是，辽国长公主性情孤高，目下无尘，连各国金尊玉贵的太子都无法入得了她的眼。哼，你连宫廷礼仪都不会，一股子穷酸样，她怎么会看得上你？唯有小臣这般优秀，才能得她亲眼一顾。灵仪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灵儿哪一点比不上小臣？灵儿，父皇相信你，若是能定下这门婚事，朕就将京畿卫戍的调兵之权交给你，那可是足足3万精兵啊！你应该知道这兵权的分量。儿臣定当竭尽全力，不负父皇所望。3万精锐，看来父皇越来越偏向这家伙了。不行，不能任由这样下去。这京畿卫戍的兵权必须拿到，对于储君之位可是有很大的帮助。父皇不可，他根本就不懂带兵打仗。若是给他3万精锐，只能说是浪费。不如给小臣，必有番重用。灵儿，小臣自幼跟着太傅学习兵法，有着真本事。你不一样，从未涉足带兵打仗，纵有兵权，也亦难驾驭呀。听母后的，让你臣弟去参加就好。母后，皇姐，我是没有学过礼仪兵法，但没学过，不代表没有真本事。光说有什么用？我看你连秋烈是什么都不知道。有本事就拿出真本事来。不过我看你也只会给我大荒丢人，徒增笑话，反坏2国之意。无需再论。灵儿，你想去便去吧，这几日朕会派专人教你，到时候你一定要好好表现。谢父皇，儿臣定尽力而为，不负父皇所望。父皇把兵权和婚事捆在秋烈上，心思再明白不过，这哪是寻常威廉，分明是拿江山和后族当筹码。好我和萧晨，谁担得起储君之罪？耶律兄，亲临荒国秋烈，实乃我大荒之幸啊！陛下过谦了，能受邀观此盛况，是本王的眼福才对啊！哎，这位姑娘气度不凡，莫非就是耶律兄的千金吧？正是小女。云珠见过陛下。云珠见过陛下。免礼。英姿飒爽，果然有耶律兄的风范呐！只可惜是个女儿身，唯愿早日觅得佳婿，成我基业呀！那2位可是陛下的2位皇子？皇帝，你看，这就是我求镇国公借来的雪月宝马，脚程快，通人性。今日有他帮你，定能猎得最多猎物。这真是一匹绝世好马，皇姐，你对我可真好，谢谢皇姐。皇帝一定不会辜负你对我的期望。公主殿下真是疼臣殿下呀！这雪月宝马是镇国公的心头肉，从不外借。公主殿下为了陈殿下，真是费了好大的功夫啊！是啊，陈殿下与公主殿下乃宫中龙凤，姐弟和睦，乃皇室之大幸啊！对了，公主殿下，臣记得陛下吩咐，让您给2位皇子准备坐骑。这林殿下刚回宫，您不会忘了给他备马了吧？没马的话，这林殿下可不能参加今年的秋猎呀。怎么可能？来人，去
牵上来。皇帝，我知道你从小在贫民窟长大，没见过世面，没有御马之能，不像小臣自幼精通马术，所以我特意给你寻来了这头温顺乖巧的宝子，免得到时候你摔下马来，丢了我大荒颜面。我皇姐考虑的就是周到。皇兄啊，这头驴子正适合你，骑上它，稳稳当当，不用担心自己不会骑马，摔了出糗。皇姐，你对皇兄可太好了。陛下，那两位看来对林殿下挺关照的呀。他们经常这样打打闹闹，没个正形，让耶律兄见笑了。唉，驴子呀驴子，你虽然出身低微，但也懂得安分守己，不争强好胜，比某些看不清出身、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的人要强多了。你说是不是啊？是不是？死驴！我看与皇帝比较本分。小陈，小李，你松手！干什么？听你说的，放了他。你这个下手不知轻重的下贱东西！今天如此重要的场合，你竟如此放肆！这清楚是你们两个蠢货！今日辽国来使，你们二人重礼接待贵客，反将礼节都抛之脑后，拿头驴来说事。那大荒的脸全被你们丢尽！小李，你给我等着！小陈，你没事吧？要不要传太医？抱歉，让两位远道而来的辽国贵客见笑，我带二人向各位致歉，还请各位见谅。这位就是陛下跟我说的在民间巡回的皇子。面对羞辱，不卑不亢，还懂得顾全大局，这就是我们皇家应有的风范。至于那两个，林殿下气度不凡。耶律兄，抱歉呀，刚一来就让你看了笑，我先去处理一下。父皇，你们二人简直是胆大包天！一早出门的时候，朕反复强调，今日来的是辽国的贵客，一言一行都要注意我大荒皇室的体面。没想到你们竟然用驴来作践灵儿，啊！竟然还动手！是让这耶律兄把我们大荒皇室的笑话都看完吗？父皇，不是我们的错，是萧离先动手摔的小陈，小陈都被摔得站不起来了，我才替他讨回公道啊！是啊，父皇，你就别怪皇姐了，皇姐也是一心护着我，都是皇兄他不领情，皇姐好意为他背了坐骑，他却嫌是驴，还动手打人，儿臣真的没想羞辱他呀！闭嘴！方才朕看的是一清二楚，你们先是用驴来羞辱灵儿，让她难堪。凡是一个有骨气的人，也忍受不了你们这般羞辱。这么多年读过的书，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灵儿虽然是在贫民窟里长大，我看她倒是比你们二位更有气度。灵儿，今日让你受委屈了，是朕没有安排好了。待会儿啊，你就成朕的踏血。陛下的爱马，从未见于他人，今日竟要赐给大皇子骑乘，难道说陛下心中已有处决人选了？这，儿臣谢父皇恩典，此等小事，儿臣自己能处理。
云珠公主殿下，在下乃荒国二皇子萧晨，久仰。林殿下，你方才是否受伤了？灵儿，不得无礼！这位是辽国的云珠公主，快行礼。参见。哎，何须拘泥这些繁文缛节？本王是辽国国主耶律伯，这是小女云珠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看来小女今日是遇到了投缘之人，要不也不会这般主动关心呢。父皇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就是见不得有人欺负人。哈哈哈哈！不说了，不说了，父皇不说了。长大了，有些事情我也管不了喽。是啊，这会儿时辰也不早了，就让我的这2位皇子先去练练手，也是为咱们这秋猎开个彩头啊。练手，这等热闹怎能少了本王？哎呀，耶律兄真是求之不得呀，能得到您的亲自示范，这是我2位皇子的荣幸啊。好，那本王就先行一步。撤！你们俩也跟着去吧，好好露一手，别让耶律兄看清了我大荒皇子的本事。是，父皇。萧离，你这个贱种，也配和我抢太子位，抢云珠公主的青睐？这次秋猎，定让你在全天下丢尽脸面，输得一败涂地。这家伙定是又耍了什么歪心思。这般得意，看来早有准备。不过任你千般算计，我自一力破之。禀殿下，林殿下所获之物已清点完毕，麋鹿5只，野兔7只，共计12只，且所获猎物均为一剑毙命。初次秋猎，林殿下竟能猎得如此之多，看来今天的秋猎魁首非殿下莫属。没想到灵儿有这等骑猎本事，倒是给了我们一个大大的惊喜呀！不错，灵儿，没想到你学习骑射才几日，进步速度竟如此神速。先前父皇小看你了。父皇谬赞，儿臣今日运气好啊。装什么？不过就是10多头罢了，以小臣的身手，肯定猎的要比你多。吁！儿臣参见父皇。今日你一件猎物都没有猎得。父皇，陛下，陛下，不是的，臣殿下一共猎了8只，全是活的。父皇恕罪，儿臣今日见到猎物个个鲜活，实在下不去手。秋猎本是为了以猎为业，若是为了争胜就赶尽杀绝，未免太过残忍，也有失我皇家仁厚气度。父皇、母后，儿臣以为秋猎意在演练，而非竞图。若能生擒猛兽，既可彰显我大荒勇士之勇，又能彰显上天好生之德。皇帝干得好！臣殿下仁德，活捉比猎杀更要难上数倍，不仅需要高超的武艺，更需要仁慈之心呢。是啊，是啊。陛下，这么看来，小臣确实做得更为出色。小臣既有本事，又懂仁慈，不像某些从贫民窟出来的，手上沾惯了血腥，平时自然是凶残之极。这就是皇家出身和从贫民窟里爬上来最大的区别。秋猎本就是以猎杀猎物论本事，有道理。
一个都不是，还装出一副仁义模样。怎么，是想把这些猎物都养起来，然后请您吃顿饭？皇兄，皇帝并非要指责您杀戮过重，皇帝只是觉得万物有灵，若能留他们一条性命，也是好。毕竟我们要以人为本，岂能像民间猎户那般猎杀弱小猎物？哪里还有半个皇家风范？这么说，本王猎杀15头，造成了没有皇家风范之人。这个蠢货非要胜我一筹，这下好了。本来这些话是冲我的，现在都间接放辽国国主之力，把贵客得罪了，看他怎么收场。不是的，在下只是想说，够了，别和我扯那些废物。秋猎不猎杀猎物，叫什么秋猎？本王千里迢迢赶这参加你们的秋猎，到现在却被指责猎杀有错，还想接着本王的话骂本王残忍，是拿秋猎当儿戏，戏耍我大辽。耶律兄，息怒啊！我这儿子糊涂，说这些胡话，不懂规矩啊！这秋猎嘛，本就是以猎杀为本事，哪有不杀生的道理啊？你呀，千万别跟他一般见识。不必多说，本王听得清清楚楚。大荒竟没把和大辽国的盟约放在心上，还拿秋猎当戏耍本王的由头，这样的盟约不结也罢。备马，即刻返程。耶律兄，哎呀，还得我来收拾这笨蛋。你看看，你看看你干的好事，好好的盟约，让你一句蠢话全搞砸了。完了，这下真的完了。和辽国的盟约要是真的断了，我大荒的粮草、战马的补给，恐怕就要被影响。要是被邻国知道了，本来他们就虎视眈眈，恐怕就要趁虚而入啊！陛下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如果耶律国主真的走了，盟约一毁，我们大荒国可就有危险了呀！父皇，您快想想办法呀！哎呀，事已至此，朕还有什么办法呀？早知道朕就不应该带你出来。耶律国主，请留步。父皇，孝陵行事本就莽撞，若是此刻上前，定会火上浇油。这要是触怒了耶律国主，引发战乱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是啊，陛下，您殿下平日肆意便罢，此刻万不可由着他性子来呀。灵儿，不可造次，退下！皇兄，你还嫌局面不够乱吗？难道你非要为我大荒招来灭顶之灾，你才甘心吗？耶律国主，且听在下一言，若您听了不想留，再走也不迟，晚辈也不会拦你。哼，还有什么话要说？是要跟你弟弟一样，跟本王论一论这仁德，还是要谴责本王杀生有失皇家风范？谬！皇帝，难道不忍杀生就是慈悲？那我想问问你，父皇猎杀一生，死在他手底下的猎物不计其数，难道父皇就没有慈悲心怀？难道父皇就失了皇家颜面？当然不是了。大逆不道，孝陵，难不成你是在说父皇没有仁慈之心？让灵儿说。我大荒对你从来只有敬服，绝未有半点不敬之意。你以战刀定辽国万里疆土，是一代雄主；我大荒以长剑守家国千里疆土，亦是铁血之霸。试问，您和我父皇，没有猎杀凶兽的本事，没有摄服八方的刀剑之地，既镇不住环伺诸国的野心，又岂能让两国的子民免于战乱，安定生活？故而，父皇邀你来修炼，是英雄惜英雄，是拿您当吾辈看，是真正的英雄。这份心意，岂是某些装模作样的妇人之人能曲解？好一个英雄惜英雄！你说到本王心里去了。陛下，本王刚才一时昏了头，险些误解了您的好意，还请陛下见谅。
哎呀，耶律兄，哪里呀？是我管教无方，让二皇子说了糊涂的话，惹怒了您呐。该说抱歉的人应该是我呀。陛下，说句实在话，这二皇子的格局，大皇子差远了。有大皇子这般有担当的子嗣，大荒国何愁国运不昌啊？走，等我还没尽兴，你我二人再去赛一场，请。皇帝，长记性了没？以后不会说话就乖乖闭嘴，不要自己耍小聪明，反倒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耶律伯不过是被萧晨甩了草的面子，要个台阶下，这也是辩解无用，多夸才对。谁都爱听辩称，何况他是一国之主。今日让耶律伯主大喜，想必父皇那边的天平又往我这边倾斜了起来。看来时机差不多了。林殿下，我们就要返程了，父皇让我来给你道个别。云珠公主，今日令尊心情大好，想来此行可算尽兴。父王今日确实是很开心，方才若不是殿下出言化解了僵局的话，我们恐怕要闹得不快而归了。多亏了你，林殿下。殿下的袖口沾了灰，用这个擦擦吧。这是我亲手绣的，不算贵重，还请殿下不要嫌弃。云珠公主，您这是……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就是觉得殿下今天辛苦了，这点小东西算是我的谢礼。公主，我知道你什么意思。所以殿下不愿意是吗？云珠公主，如今我并非太子，只是个回宫不久的皇子，且出身贫民窟，与你这辽国公主的身份相差甚远，就不怕旁人议论吗？出身从来不是衡量一个人的标准。方才你在众人面前，既能够稳住局面，又能读懂我父王的心思，这份胆识与智慧，比那些养在深宫只懂空谈仁义的皇子要强上100倍。我从来不嫌弃你的出身，更不觉得你配不上我。承蒙公主不弃，我以这等的身份求取你，纵使你不介意，也会让辽国皇室颜面见识，这是我孝定不愿见到的。云珠公主，你愿意等我夺取太子之位之后，再风风光光娶你吗？林殿下，我愿意。灵儿，你可真是我大荒的福星啊！经此一事，让我们大荒和辽国的关系更进一步啊！而且我看那位公主好像是对你有意思呀。云珠公主怎会瞧得上她这般货色？住嘴！秋烈上你们干的好事，朕还没有跟你们算账。要不是灵儿妥善的处理，缓和了我们大荒和辽国的关系，你们现在还能安安稳稳的坐在这里吗？父皇息怒，儿臣当时绝非有意的。无意？你知道你的无意给我们大荒国会造成怎样的后果吗？若是辽国撕毁盟约，我们就没有倚仗。别说在北境对我们虎视眈眈的狼国，周边诸国也会群起而攻。对不起，父皇，儿臣知错。你不必向我道歉，你应该谢谢你的皇兄。多谢皇兄解围。希望这次能让你长点教训，不要再因为一时逞将整个大荒陷于险境。臣弟谨遵教诲。灵儿，这次啊，你可是为大荒立了一件大功啊！说吧，你想要什么样的赏赐？父皇，您先前答应过儿臣，只要儿臣做得好，您就将经济3万卫戍兵权交予儿臣。父皇不可，他刚入宫不久，心性未明，岂能手握重兵？是啊，父皇，
那可是护着京城安危的兵啊！你是说我心怀不轨，拿着这3万精锐造反？是臣弟不敢。灵儿，兵权非同小可，待你熟悉朝政之后，父皇自会。父皇，莫非你要食言？啊，灵儿，母后知道你有大才，但兵事繁琐，不如先让小臣代管。你要不随着皇帝从旁学习？说什么？我凭实力得来的东西，最后的好处轮到他？母后，您的偏袒太明目张胆了吧？灵儿，灵儿，你在母后的心里和小臣一样的重啊！够！总说一样，可我回宫，你转身就去哄受了点委屈的他，他差点陷我丧命，你却依然帮他说话。如今我凭实力证明了自己，你却依然觉得萧晨更配得到兵权。母后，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成为你心中的好孩儿？还是说，从始至终我都只是外人？灵儿，是母后错了，我的灵儿，之前的确是母后没有顾及到你的感受。你少在这装可怜博头钱，谁不知道你是想借这事要兵权？看，母后帮着你，就连我的姐姐也处处维护她，我说错了吗？你们的亲人只有小晨，而我只是个外人。你还在装？住嘴！灵儿，父皇不是不交给你兵权，只是这兵权太重了，你驾驭不了啊！父皇，儿臣自知资质尚浅，但正是因为我是从泥泞里挣扎出来的，更知道权柄之重。我争非为私利，而是不想让这大荒的兵权落在一个完全没有皇室血脉的人身上。况且，这个人还是我的手下败将。若你们执意偏袒，我现在便离开。小臣虽养在身边，却只有皇子的骄纵，没半分扛事的筋骨。可灵儿不同，她从底层爬起来，懂隐忍，敢争取，连这份以退为进的心思，都像极了朕当年打江山时的模样。这江山终究要交给能扛住的人。灵儿，是父皇做的不对，以前让你受苦，如今还要让你受委屈，朕准了，将这兵权交予你。只你要记着，手握兵权，定要承担起责任，万不可辜负了朕的信任啊！谢父皇，儿臣定不辜负父皇。父皇，不必多言，朕意已决。今日大家都疲惫了，就早点回去休息吧。恭送父皇。哼，臣弟恭喜皇兄。小晨，哎呀，小晨，选了个真的。父皇既然肯给我如此重要的兵权，估计很快就要宣布将储君之位传给我了。等等，你今日当众让小臣出丑，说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就是故意的。你，我只是以牙还牙吧？怎么，只允许你们羞辱我，不许我回敬？你至于这样对小臣吗？他那么单纯善良，你为何如此欺负他？单纯善良，看在我们是姐弟的情面上，我告诉你，离萧晨远点。你看见的未必是真的。你还敢挑拨我和小晨的关系？你可真是卑劣！既然皇姐不想听，那就当我没说。等等，你还没有说清楚。我还要说什么？我只想告诉你，今日的偏袒是以后的耻辱。
去选20名身家清白、容貌周正的宫女，分成2组，每组10人，分别送去灵儿、小陈的寝殿。陛下，是不是要给2位殿下添置侍妾呀？需要不需要按照册封的规矩准备？不必，就以伺候起居、陪伴读书的名义送去。记住，叮嘱宫女们谨守本分，同时盯着2位殿下的动静，随时向朕汇报，不许出半点差池。奴才明白。记住，此事需做得自然，不可让他们看出是朕有意试探。奴才明白了。储君之位，容不得半分虚浮。殿下，奴婢们奉陛下之命前来伺候殿下起居，陪伴读书。父皇这是又下哪门子来测试？父皇的旨意我已知晓，你们不必贴身伺候，去偏院住下，每天打扫院落、整理书房即可。若无传唤，不必来行。是，殿下。启禀殿下，陛下说您最近些日子辛苦了，特地从宫中挑选了10位懂规矩的宫女，送来伺候您的起居，陪您读读书，解解乏呀。父皇突然送宫女来，是疼我，还是在试探？之前秋猎朝堂论政，那贱种都压我一头。这次若是我表现的规矩，会不会让父皇觉得我太刻意了？那就有劳魏公公了，也替我谢过。您先退下吧，这里有宫女们服侍就好。是，殿下。既然父皇把你们赐到我这，那以后你们便是我寝宫的人。这宫中规矩森严，我丑话可说在前头。不该问的别问，不该说的别说，更不许在外面嚼舌根。听明白了没有？奴婢明白，谨遵殿下教诲。眼下也没什么急活，你们先去书房整理奏折，再去把殿外的花草修剪一下。没有我的传唤，任何人不得擅入内屋。是，殿下。你过来。殿下，说，是不是父皇叫你测试我？老实交代，若有半句假话，本宫饶不了你。殿下明鉴，陛下只是心疼您辛苦，特意让奴婢们来好好服侍您，还说您是大华的未来，得好好照顾，绝对没有别的意思。也是，就算是测试又如何？父皇要的是储君气度，若连这点恩宠都不敢收，反倒显得我怯，哪有半点储君之风啊？既然父皇让你好好服侍我，那你就服务的周到些。来，把桌上的书给本宫，一本一本的理清楚。殿下，这不合规矩。在这寝宫里，本宫的话就是规矩。殿下，说说吧，这1个月，2位皇子
对宫女的处置是什么情况？说说吧，这一个月2位皇子对宫女的处置是什么情况？回禀陛下，林殿下将宫女们安置在了偏院，除了日常吩咐打扫整理书房，从未与宫女们亲近。而这10位宫女皆完好无损。陈殿下将宫女们安置在了寝殿，夜夜笙歌。如今10位宫女，皆非完璧之身。父皇，儿臣只是觉得宫女们孤苦，想多照顾她们，并非有意失了分寸。照顾宫女，你连自己的欲望都控制不住，如何克制日后会面临的诱惑？帝王行事，最忌放纵2字。若你日后手握江山，却因个人私欲误了国事，怎能对得起这大荒的百姓？你难道忘了朕为什么让你住慎刑殿了吗？儿臣知错。灵儿，你为何没有动宫女？回父皇，儿臣认为，读书识政更为重要，不愿因儿女情长耽误政事。好好向你皇兄学学，在美色面前能守住本心，分清轻重，这份自制力才是储君该有的样子。今日的考验不是为了罚你们，是为了让你们明白，身为皇子，肩上扛的是大荒的未来。若是连这点诱惑都扛不住的话，如何担得起这江山社稷？灵儿心性、谋略、魄力皆足担大任，是时候立他为主了。好了，都回去歇着吧。明日御书房，朕有事要宣告。是。完了，这下父皇的天平彻底偏向这剑主了，必须想个办法。殿下，深夜唤老臣前来，可是有要事吩咐？年将军啊，明日父亲要在御书房考教我与孝礼，怕是要定太子之位了。你觉得父皇会选谁啊？殿下自小在宫中学习，又深得皇后娘娘和公主的偏爱，论资历，自然是殿下更占优。资历，在父皇的眼中，现在萧林的功绩可比资历要管用的多。秋猎上他讨好了耶律伯，朝堂上又能说会道，这太子之位，我若不主动去争，迟早都要落在那个贱主的手里。这是五毒散，无色无味，混在茶水中，半个时辰就能让人五脏俱损，暴毙而亡。殿下，你这是要……明日御书房议事，我会设法让父亲喝下这杯茶。只要父皇一死，我便以太子之名主持大局，然后再宣称萧林觊觎皇位，毒杀父皇。届时，你便率禁军将其拿下。有你手里的兵权，再加上我母后和皇姐的支持，这大荒的江山就是我的。可弑君乃是灭族的大罪，万一没有万一。你若帮我成事，日后享不尽的荣华富贵；但你若敢临阵倒戈，你全家的性命都保不住。老臣遵命。好，明日午时，你率300精锐禁军守在御书房外，听我暗号行事。萧林，
谁让你们不识好歹的？那就别怪我无情。今日整理旧稿，颇多感慨。今日你二人便从其中各选一句或一首，说说其中真意，也让朕知道你们心中、眼里装的是什么。父皇，儿臣最喜您去年江南之行写下的“船行碧波上，人在画中游”，此句妙哉，直白畅快，意境优美，连市井的贩夫走卒、卖糖人的孩童皆能听懂传唱，可见父王心中时刻装着百姓，此乃真正的与民同乐，接地气。小臣所言极是，陛下仁心。听见了吗？这便是小臣的眼界。有些东西天生便是云泥之别。灵儿，你呢？回父皇，儿臣记挂的是父皇前年去北平登烟门关所作的那首长诗：“遥忆往事王侯皆无知，欲解天下愁。叹秦强汉盛，功过交织。唐荣宋傅，心肺难两。铁马冰河，志计权谋，终作荒野复古丘。京城里要承前启后，再谱新秋。”父皇此词非是自矜功业，而是以先祖帝王之戒，见其功，亦见其谋。此乃为君者难得的清醒与自省，故而儿臣以为，父皇词中真正的格局，并非是描绘山河壮美，亦非追忆往事的情绪，是那份承前启后的责任，是深知心肺难容的警醒，是欲为天下百姓谋一个安稳新秋的苦心。诗词之美在词藻，之魂却在民生和格局。你能从一首诗中看透民生疾苦，还能懂朕盼百姓安稳的心思，这份洞察力，这样比你读100卷书还难能可贵呀！小臣，你可听见了？吟诗要见古见今，你只见画中游，却忘了江州刚遭大旱肆虐，只盼百姓早日安稳。你读书不用心，看诗又只看皮毛，如何能体察民情，洞悉国本呢？太子之位空悬已久，而灵儿能由师见智，如此关心体恤朕，更能洞察民生疾苦，才智、心性、格局，也堪为大任。父皇，储君之位何等重要，岂能单凭几句诗词做定夺？小臣哪里比不上萧离？您不能这么偏心。是啊，陛下，太子之位乃国之根本，不该如此草率。陛下请三思啊！况且小臣跟着太傅又学习多年，有不少长进呢。哎，不是朕偏心，灵儿，无论是朝堂之论，还是秋猎之场，朕都看在眼里。朕意已决，无需再论。父皇所言极是，您不要动怒，先喝口茶，润润喉吧。小臣，你虽在眼界和格局上不如你皇兄，可是啊，你为人善良，就算立你皇兄为太子，朕也不会亏待你。是，儿臣知道，父皇对我最好了。那后日，朕便举行册封大典，立大皇子萧凌为。陛下，父皇，陛下，陛下，你
怎么了？这太子之位本就该是我，怎么轮得到他这个从贫民窟里爬出来的贱种坐上去？你说什么？小陈，你怎么能跟父皇这么说话？快给父皇认错！滚开！你竟然给朕下毒！你若乖乖立我为太子，就什么事都不会发生，你也可以安享晚年。可谁让你是个昏君呢？本宫自幼在宫中苦学多年，兵法、政务，我哪样没读过？怎会不如他这个废物？你根本就看不清谁才是真正的人才。逆子！小陈，你疯了吗？该是皇陛下，还对陛下下毒！你真是谋逆之罪，要诛杀九族的呀，小陈！谋逆，株连九族。等我登上皇位，这个大荒都是我的，还轮得到他这个老头来审判我？父皇，是你逼我。本来你乖乖把太子之位传给我，我就能让你安享晚年了。可你偏要偏袒这个废物，你就不要怪我心狠手辣。萧晨，难道你真的以为父皇是因为偏袒才定如此重要的太子之位？不然呢？难道不是因为你能力不行？你忘了朝堂上官员对你说什么？你也忘了这之屋烈士辽国国主对你的评价是什么？无论是名声、外交、眼界、格局，都比不过。本宫自幼在宫中学习，读的书比你多100倍，你哪里能比得上我？算了，朕没必要和你计较。如今胜负已分，你只能沦为阶下囚了。来人！萧晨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要造反吗？不，您现在才明白，严将军早已被我拉了，京城的禁军现在都在我的掌控之中。今天这皇位我坐定了，而我的好皇兄终究还是斗不过。小陈，你醒醒，你不能再一错再错了。别跟我废话！严将军，把这些人都给我押下去，谁敢反抗，格杀勿论。你在干什么？叛贼！你勾结朋党，密谋造反，证据确凿。太子殿下命我在此等候多时了。什么？这是怎样？你背叛我，姓年的，别忘了，左眼你可。臣忠于是大皇的国本，是陛下和正统，岂会与你这乱臣贼子同流合污？太子殿下早已洞悉你的阴谋，众将士听令，拿下叛贼小臣！都别过来，都给我跪下，否则我就杀了他！小陈，你疯了！你放开我！皇姐，不是最头疼了，就再帮我最后一次吧。畜生，放开令仪！给我准备快马和出城令牌，让我走，否则我就和他同归于尽。有必要做到这个份上吗？皇姐待你可不薄。那又如何？她不过是我上位的棋子罢了。你说什么？皇姐，不只是你，皇后和这个昏君都不过是我利用的工具罢了。毕竟没有血缘关系，又何谈亲情？萧晨，挟持真心待你之人，原来这就是你的底牌，可悲！你给我闭嘴！若不是你抢了我的太子之位，我何至于落到这步田地？哼，那就同归于尽吧。陛下，叛贼萧晨已被制服，该如何处置？押入天牢，严加看管，听候发落。
我不服！凭什么这个废物都比得过我？这江山就该是我的！别动！走出去！灵儿，传太医，快传太医呀！等等，小林，你还没解释清楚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儿臣欺瞒父皇，令父皇身陷险境。儿臣然若非此计，无法令萧晨的狼子野心昭然若揭。儿臣愿领一切责罚。哎呀，你可知朕在饮下这杯毒茶的时候，心中是何种滋味吗？朕并非瞎子，你与年将军近日往来，朕早有察觉。真是万万没有想到，你竟然用朕的性命来做赌注。儿臣不敢拿父皇的性命冒险。解药早已备好，太医已在殿外等候。只是儿臣得不见此举，萧晨野心彻底爆发。好一个不得不啊！你可知，若稍有差池，便是万劫不复啊！陛下，灵儿不是有意要瞒你，她只是不想走漏风声，让萧晨的计划落空。若不是他提前布防，你今天就要遭那逆子的毒害了呀！陛下，他这么做就是为了大皇的江山，为了皇家呀！父皇，求您原谅小林，他也是逼不得已啊。不必了，父皇，儿臣一人做事一人当。对不起，小林，我之前瞎了眼，才被萧晨的假模样给骗了，还一直帮他欺负你。可你今日拼了命的救我，我知道错了，给皇姐一个赎罪的机会，好不好？灵儿，母后之前也错了，母后只是想着萧晨从小养在身边，处处偏袒他，没曾想就委屈了你。你们这是联合起来欺负朕呐！儿臣不敢，求父皇看在萧林护驾有功，又救了儿臣性命的份上，能不能饶恕他不得已的欺瞒之罪？一切责罚，儿臣愿代其受过。陛下，灵儿手段虽然偏激，但也保住了江山社稷。若你真要惩罚，那臣妾也有教导无方之责。要罚，你就罚臣妾吧。朕什么时候说要责怪灵儿了？朕不是怪你设局，是怪你没告诉朕。你可知方才见你手掌被刺穿，朕的心有多疼啊！你这孩子呀，总是把事扛在自己的肩上，你就不能多依赖这一点吗？父皇，你能提前察觉萧晨的野心，还能布下死局解除，还能自己担当，呀，比朕当年更胜一筹。朕虽然受了些苦，却看清了两个儿子的真面目啊，看清了大荒未来的希望，这苦值了。儿臣终究是欺瞒了父皇，甘愿依法，愿父皇降罪。别说傻话了，快起来，让太医治伤。你的手还得日后留着，帮朕打理江山呢，可不能留下病根啊！谢父皇体谅，儿臣日后定不负父皇所托，护好大荒百姓，守好王室军营。好，既然你有这份心，便择个吉日，朕昭告天下，举行太子大典，让全大荒都知道，朕选择了一个好储君。上旨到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皇子萧林心怀大荒，志虑深远，求烈闻盟约，朝堂安宁生，更能手持本心，克制私欲，具储君之德。现册封为东宫太子，则即日监国，钦此。
参见太子殿下！太子殿下千岁千岁千千岁！等大典结束，回东宫一趟。云珠公主可是等了你好一阵子了。长公主久等了。怎么，是怕我这千金太子转眼间就翻脸不认人了？殿下如今身份尊贵，怎么还如此不正经？月上之约，我已达成。太子之臣许你废位，这天下女子论情，如此有并且。殿下当日掷地有声，云珠便已深信不疑。能得殿下倾心，是云珠之幸，亦是我们辽国之幸。美人入怀，权柄在手，这不过是棋局的第一步。接下来。